Hello， 我是岳奇，欢迎回来。那你们有没有遇到过刚才上述的那几种情况？如果有跟我一样是膝盖发生响声的话，请弹幕打出来，正视在下。今天我们就专门来破解一下你的膝盖为啥会响，有什么影响吗？以及我们怎么去改善这种情况呢？开始之前别忘了这个3连关注，下次一定我真的是已经挺你了。我们在做这个下蹲的动作时，可能膝盖会发生这个嘎巴的异响声，那听起来好像是骨折了，而且呢，有的人可能响一次就不响了，那有的人是只要一蹲下，你的膝盖就会发生异响。这真的是老一辈说的缺钙吗？其实这种关节发出的响声，它有一个专业的叫法，没想到吧？我们把它称之为这个叫弹响。但是弹响呢，又分为这个生理性弹响跟病理性弹响。如果你在做运动的时候这个下蹲一次你的关节就不响了，那我们把它称之为这个生理弹响。那这种情况基本上对你的这个关节包括身体是造不成任何伤害的。那在这儿呢，岳奇打几个比方啊，比如说你们上学的时候爱不爱去掰这个手指的指关节？那我有个同学他就喜欢这样。下蹲是膝关节的受力，其实就跟我们经常这个掰手指发出的异响是一个道理。再或者你经常久坐不动去扭动你的脖子，也会发出这个异响声。要知道我们的关节腔里它是有这个关节液的，那它呢其实是起到了一个比较润滑的作用，而且这个关节腔内它是负压的，那这样的话才能够保证到我们这个关节的这个结构稳定。当我们的关节受到了这个牵拉或者是屈伸时，你的压力要是超过了这个关节腔的负压，就会出现一个明显的腔隙。那么随之而来的就是你的这个周围的气体会急速向你的这个腔隙里去扩散，那么它们会与这个液体一起发生震动，那随之而来就是你会发出这个咔吧咔吧清脆的响声了。说白了，这个生理弹响就是由于这个关节腔里的这个气体震动而成的。这儿岳奇给大家提个醒，你们没事干的时候别总说这个掰手指，或者说这个来回扭脖子听这个响声，那这个是绝对不行的。别问我为啥，问就是接下来我说的另外一种情况就不一样了。如果你每次做运动都会发生这个弹响的话，可能代表你关节内会有一定的这个磨损问题。那么磨损到了一定程度之后呢，你的关节就可能会出现一些关节炎以及这个关节变形的问题。这也就是被我们所称为的病理性弹响。那到这儿可能就会有人问了，说那我到底是这个生还是病呢？在这儿岳奇给大家去总结一下这个生理性弹响的特点，那大家可以来一块儿测试一下，判定自己到底是不是这个生理性弹响。1. 响声清脆单一不重复。2. 仅发生在这个关节突然受到这个牵拉或者是这个曲折时。3. 两次的这个弹响之间，那你的关节呢一定是要有一个休息期的。4. 伴有这个轻微疼痛或者不适感的时候呢，当你的弹响发生后，你会有一个轻松感。希望大家都是属于这个生理弹响的。Nice。要是你的这个膝关节不属于上述这4种情况的话，同时你下蹲时还经常伴有这个不适感以及疼痛感，那么很可能你的关节已经出现了损伤，比如这个半月板磨损、骨关节炎、滑毛手臂综合症、膝关节内韧带会有损伤等等等等。很多人他们在做这个健身运动前其实是不太懂得去这个热身的，那你又不去热身，同时又有这个大强度、大重量去搞训练的话，外加上你这个运动不当以及这个动作的不标准化，那就很有可能导致我们这个关节的受伤，从而呢引发各种疾病。同时他们又不去注重这个日常练后这个关节的保养，那么随之而来的后果就是引起关节疼痛、肿胀、功能性受限，不能伸直。这个时候就不要再去查什么百度百科，也不要去什么私信一些博主问他们我到底该如何去改善，咱就应该尽早的奔医院，越早越好。1. 不要久坐不动，那久坐不动只会导致你的这个关节里的滑液变少，那我们应该适当的去站起来拉伸拉伸，这样子的话，你关节里的滑液变多的话，才能够去更好的保护我们的关节。2. 撸铁健身前一定要做好这个热身运动。那很多人以为说热身运动那是不是就是跑步那其实这个是错误的，我们应该去热身到我们这次应该训练到的肌群的目标关节，那这样子的话才会让你训练当中你所要练到的这个肌群的关节滑液变多，也会减少一系列的这个伤病的损害。3. 平时都去增加一些这个膝关节稳定的训练。那在这儿岳奇给大家去列了2个动作，那一样每个动作我们做3组，那每组呢尽量做40到60秒之间就可以了。
4，没事的时候啊，多去做这个腿部拉伸的动作，让你的肌肉呢得到一个放松。那一样，玉溪给大家列出了3个动作来，那每个动作我们做4组，每组做20到30秒之间就可以了。5，选择舒适合适的鞋子。那这点啊，应该来说，很多女生会犯错比较多。你想，如果你经常穿高跟鞋的话，本来你是踮脚尖的话，这样会对你的这个小腿以及你的这个膝关节造成很大的一个压力。所以说，没事的时候尽量还是备装这个平底鞋备好。好了，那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最后别忘了帮我去点赞、转发以及关注。那我是岳基，我们下期视频再会，拜拜。